大家现在看到这两段视频呢，用的是完全相同的动作设计。那第一个动作呢，是一个女孩呢展示自己的穿搭；第二个动作，她用左手比划了一个胜利的手势；第三个动作，吐了一下舌头；第四个动作，整理头发；第五个动作，她对着镜头眨眼，送出一个飞吻。大家注意啊，这里边的动作还是比较多的。所以说呢，我们这个视频考验的并不是说模型能不能生成一个漂亮的视频，也不是它能不能完成一个单独的动作。那我们真正考验的是模型能不能按照我们写好的顺序，把5个动作一个一个的演示出来。那这个就非常有意思了，因为在之前的视频里边，我们介绍过一个类似的技术，叫做 Prompt Relay。当时呢，我们是把 Prompt Relay 呢用到 LTX 2.3的这个模型上边。那最终我们确定这个技术呢，不单单可以用在 LTX 2.3当中，它同样呢也可以用在 One 2.2当中，而且非常让人惊喜的是，在 One 2.2当中，它对动作的控制反而更加的精准。那下边我们来看一下这两组的结果。我们先看一下 LTX 2.3这边，首先我们确定它不是说完全不响应，但是呢，它只会展现里边的几个动作。那我们再看一下 One 2.2这边就不太一样了。它对动作的理解会更强一些，你可以明显的看到，它会努力的按照我们设定的动作逐一的进行推进。我们不能说每一个细节都100%完美啊，但是整体的动作序列会更加的完整。当然，它也有一些问题，就是它整个的这个视频的质量呢，其实是不太高的。那这就是我们今天要给大家解决的问题。首先，大家需要学会在 One 2.2当中怎么使用 Prompt Relay 技术。另外呢，我们也需要知道 Prompt Relay 技术在 LTX 2.3和 One 2.2当中的表现，它到底有什么不同？首先呢，我们先来介绍一下 Prompt Relay 技术的另外一个新的模式啊，我们叫做 Timeline 模式。大家知道 Prompt Relay 技术呢不是一个新的模型，你可以把它理解成一个提示词的调度器。那普通的提示词的写法呢，是把所有的内容全部塞到一个 prompt 里边。那这种写法的问题是模型很容易把这些动作混在一起。那 Prompt Relay 呢，解决的正是这个问题啊，它会把一个长的提示词拆分多个片段。每一个片段对应视频当中的一个时间。那这儿呢，我们依然用到的是 KJ 的 Prompt Relay 的扩展，但是呢，我们会给大家介绍一个新的方式啊，叫做 Timeline 模式。那这里边有一个对应的节点啊，叫 Prompt Relay Encode Timeline。这个模式最大的特点是，它不只是把 prompt 给它拆开了，而且呢，我们可以明确的指定每一个动作片段到底占多少帧。另外呢，还有一个重要的点啊，叫做 Global Prompt。Global Prompt 负责整个视频当中持续不变的东西，比如说人物是谁啊，穿什么衣服，环境是什么，那画面的风格是什么。而我们的局部提示词只描述在那一段时间里边发生了什么。所以说呢，大家掌握这个最主要的原则啊，全局提示词负责主体，局部提示词负责动作的变化，而 length 是负责时间线上的占比。在这个前提下，我们可以对比一下 LTX 2.3和 One 2.2，它们在展现相同的动作提示词的时候，到底有什么不一样？谁的执行能力会更强？好，下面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工作流。方便演示呢，我也把工作流构建到了 Running Hub 上。在 ConfigUI 领域 ，Running Hub 是一个非常棒的在线工作平台，因为只要有新的模型和新的扩展出现，它都会第一时间跟进。另外 ，Running Hub 为 ConfigUI 的创作者提供了一个在线的交流平台，大家可以在这上面找到很多的创作灵感以及实例的工作流。首先呢，我们先来看一下 One 2.2的 Prompt Relay 的工作流。这个工作流的结构呢不是很复杂啊，它本身呢是一个 One 2.2的图声视频的工作流。那我们只需要把这个提示词的节点给它替换成 Prompt Relay 的时间线控制。下边呢，我们看一下模型加载啊，在这个 One 2.2的主模型的选择上，我并没有选择官方的高噪模型和低噪模型，我用的是一个调优过的Remix 模型。那因为大家都知道 Remix 这个模型在动作的表现上啊，它会更加的积极一些。然后呢，用到了我们的文本编码器和 VAE。我们为了和 LTX 2.3进行对比，在整个的工作流的设定里边，和我们之前讲到的 One 2.2呢稍微有一些区别。首先就是我们的分辨率是640乘以960，One 2.2推荐的分辨率一般呢是480。而总帧数呢，我这儿用的是121帧，而在传统的 One 2.2里边呢，我们用的是81帧。
所以说大家在测这个工作流的时候，可能会感觉到这个工作流跑得比较慢啊，原因呢也就在这儿。另外呢，两个工作流的帧频呢是不太一样的。那在 One 2.2里边，我们一般是采用16帧每秒，所以说相同的帧数 ，One 2.2所展示的时间会更长。那下边最关键的节点啊，就是这个prompt relay in code timeline。在这个节点里边，我们可以看到两个层次的提示词。第一个呢，就是我们说的全局提示词。那在这个提示词里边，我们写的是一个开朗的、漂亮的亚洲女性，梳着双丸子头，系着紫色发带，穿着黑金色的旗袍，站在深色的摄影棚背景前。这就是我们说的负责锁定人物、服装和场景。下边呢就是局部提示词，用来设定动作。第一段呢是它保持手指的爱心姿势，然后开始摇动身体。第二段它对镜头眨眼，然后调整姿势。第三段它轻微的转身，让发带飘动。第四个阶段是他把手停下来，放在脸颊的两边，做了一个猫爪的动作。第五个是一个飞吻。那在这个里边，我们同时设定了每个动作的长度，比如说23、26、26、20、26，加起来正好是121帧，这个就非常直观啊，不是所有的动作都平均分配。你可以根据这个动作的复杂程度，给不同的片段分配不同的帧数。那采样的部分也非常精细啊，同样是两个采样器。那我们的采样算法用的是 UniPC， 然后调度器是 Simple 啊，这个和我们的官方工作流是保持一致的。好，下面呢我们再来看一下 LTX 2.3的工作流。这个工作流我们之前已经给大家讲过了啊。那我们看一下一些不同的地方吧。首先呢就是这儿的分辨率，我们一般呢是720×1280，它相对来讲比 One 2.2要高一些。那帧率呢是24帧每秒啊，那 One 2.2是16帧。大家注意啊，这里可能是一个非常关键的差异啊，两边都是121帧，但是呢 One 2.2呢是16帧每秒，所以说呢整个的时长可能是7.56秒。而 LTX 2.3是24帧每秒，所以说呢大概只有5.04秒。我们再看上模型的部分，这儿呢我用的都是 KJ 提供的模型，主模型呢是 V3 版，这儿呢并没有加载任何的 LoRa。另外呢就是我们的音频的 VE 和视频的 VE， 另外呢就是我们的编码器。在这儿呢同样我们需要有一个放大模型啊，因为它本身还是两段式的工作流，是先生成基础的 latent， 然后再使用 LTX V latent upscaler 进行空间放大。那大家看到啊，这两个工作流的 prompt relay 节点是一模一样的，帧数设置也是一样的啊，主要是为了体现它的公平性。下边呢，我们就通过3个不同的景别来给大家做一个对比。首先呢，我们先来看一下近景，我们还是使用最开始的5个动作，一开始展示穿搭，然后左手比耶，吐舌头，整理头发，眨眼，飞吻。那我们来看一下这2个生成的效果。LTX 2.3里边呢，它的画质真的是挺棒的啊，人物呢也相对稳定，但是我们从动作序列的角度去看，它的问题就出现了，有些动作被弱化了，有些动作呢出现了，但是顺序呢不够清晰。那这就是 LTX 2.3在这个场景里边的典型表现，画面是成立的，质量是高的，但是动作的执行是不完整的。那我们再看一下 One 2.2， 那 One 2.2的优势在这里就比较明显，它会更加认真的沿着我们给出的动作段落往下走，转身、手势、表情、整理头发，最后互动，整个的过程呢接近我们写的 prompt relay 的时间线。当然呢 One 2.2也不是完全没有问题，它的某些细节啊，比方说手部的细节、表情可能并没有 LTX 2.3那么稳。中景呢，我们的人物设定是一个扎着高马尾的亚洲女性，穿着米色的连衣裙，背着一个白色的斜挎包。场景呢是在一个电梯里，那同样是5个动作，第一个呢是看着镜头露出微笑，然后慢慢的歪头，然后呢是微微挺身，双手开始整理马尾，然后他会把马尾辫收得更紧，眼神变得更加的强烈，然后他放下一只手，做了一个更加细腻的身体动作，让画面更有情绪。另外呢就是他靠近镜头，然后轻轻的笑出声来，保持一种眼神的交流。那大家看一下最终生成的效果，因为模型呢不只要处理人物的动作，还要保持电梯空间、服装、包、反光背景这些元素，也就是说
画面信息多了，动作控制的压力也就更大。LTX 2.3在这个场景里边呢，整体的氛围还是可以的，电梯啊、环境啊、人物的质感、画面的构图呢都还是不错的。但是呢，动作段落之间的递进感呢不够强。那 One 2.2的优势很明显，就是动作非常的清晰，但是呢，画面的质量呢的确还是需要提升，因为呢，大家通过这两个都会发现，在 One 2.2在一开始这个镜头都会闪一下，这个是我们在使用 One 2.2这样的工作流的时候呢，经常碰到的这个问题。远景呢，其实是最容易暴露问题了，因为人物在画面当中占比变小之后呢，很多动作就变得不明显啊，比方眨眼啊、吐舌头啊、飞吻，在远景镜头里边更容易丢失。那在这儿呢，我们设置的是一个深色的摄影棚，人物呢是一个开朗的亚洲女性，梳着丸子头，系着紫色发带，穿着黑金色花纹的旗袍。5个动作，第一个保持手指的爱心，然后摇摆身体，然后对镜头眨眼，微微转身，然后双手框住脸，然后做了一个可爱的猫爪动作，最后有一个飞吻。大家看这个差异就比较明显了。LTX 2.3它的画面仍然是质量比较高的，也能保持一定的美感啊，但是呢，动作执行上依然是这样的问题。One 2.2这边呢，远景啊，它的小表情会变弱，但是呢，动作的阶段感还是比较强的，尤其是从手势到转身，然后再到最后的飞吻，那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个 prompt relay 呢还是非常有效的。所以说呢，我们通过这样3个景别，你会发现啊，prompt relay 啊，它在 One 2.2里边，不管是远景、中景、近景，都比 LTX 2.3呢要好一些。那下边呢，我们可以猜一下，为什么在这次测试里边 One 2.2的动作控制会更好呢？第一个就是 One 2.2这套工作流的时长更长，因为它的帧频比较低啊，是16帧每秒，所以说视频可以达到7.56秒。那这个模型对于动作的表现相对来讲呢，它就比较宽松，它有更多的时间可以展开去表现，而 LTX 2.3的5秒就显得比较紧张。第二个就是 One 2.2对于动作的变化响应会更加积极，这个属于模型自己的特点，它会更愿意让人物动起来，即使呢细节有一些瑕疵，它也愿意执行这个动作。而 LTX 2.3呢，它主要是先保持这个画面和动作的稳定性，然后呢才会考虑动作的完整性。给大家几个使用的建议啊，第一个，如果你使用 Prompt Relay 做连续动作，不要把动作写得太复杂。一个局部的提示词里边呢，最好只写一件事情。另外呢，就是我们的全局提示词里边呢，只写这个稳定信息。这个稳定信息指的是人物的外貌啊、服装啊、场景啊、光线啊、画面风格。局部提示词里边只写变化。另外呢，就是如果你使用 LTX 2.3这个模型的时候呢，5个动作呢，其实对它来讲是有难度的。今天这个测试呢，我觉得这个结论是比较明确的啊。Prompt Relay 呢不是 LTX 2.3独有的玩法，它同样可以用在 One 2.2当中，而且呢，在连续动作的这种测试里边，One 2.2的表现呢好像更加的完整。虽然呢 LTX 2.3的优势依然存在，它在画面质感啊、主体稳定性、整体风格上会有自己的特点。但是如果你现在的目标是让角色按照指定的顺序尽可能多的完成动作，那比方说要达到5个以上，那我觉得呢 One 2.2相对来讲比 LTX 2.3要好一些。那我们在之前给大家介绍了这个 Prompt Relay 的基础用法，就是那个 Smart 节点。那我们今天主要用的是 Timeline 的这个节点啊，大家可以尝试一下。那好，今天呢我们就说这么多，关注我，做一个懂爱的人。